老师啊，我问你妈，老师啊，不是你儿子也不好好学习啊，在学校啊，老师啊，哎，四哥，你管不管？老师啊，你儿子学校不好好学习，你管不管呢？啊？你在学校都学啥了，小明？你告诉老爷，你学啥了？啊？一加一等于几？现在知道吗，小明？一加一等于几？来问你，一加一等于几？明花，一加一呀、啊？哎呀，我的妈！你瞅你这没有上学的样啊！啊，你瞅这书包背的，都拖地了都！啊，老四啊，老四，你管不管这四哥？你瞅你儿子！你说你们爷俩真的，你说你们爷俩啊，三岁看到老啊，迷糊啊，老四啊，三岁看到老啊，啊，你瞅你儿子啥也不是啊，啊，老四啊，我从他身上就能看到你小时候啥样，老四，你瞅瞅，你看你瞅瞅你们爷俩啊，一代不如一代啊，那都干啥了？你们这爷俩都啊啊，咋教的这孩子呀？随根儿啊，随你呀、啊，四哥呀、啊！哎呦我的，小明啊，能好好学习不？你瞅你爹，你瞅你爹，你瞅瞅，我的妈！你瞅你，哎呀，你这怎么有这样的爹呢？啊，长点志气！你看以后你还得给你爹养老呢，你不好好学习，你爹以后咋办啊？老四以后咋办呢？谁给他养老啊？那穷人家的孩子早当家呀，迷糊懂不懂啊你啊？